之语般，给予他希望，又带给了他绝望。但每次下雨，他还是会出现在公交站台。50年时间，对方也早已不坐公交。小妖怪终是在难见上男人一面。他本想就这样沉沦，却在这天意外遭遇到了夏目贵子。夏目一开始还以为是人类小孩，结果其他同学看不见时，夏目才突然意识到对方竟是妖怪幻化，而自己则意外抢走了对方最喜欢的毛巾。回家后，夏目也赶紧向娘口三三说明情况，也警告他一定不要放这只妖怪进来翻找东西，而自己也准备第2天归还此物。却丝毫不知那只妖怪已经进入了家中，房间四处都布满了湿漉漉的脚印。为了不让塔子阿姨担心，夏目还是乖乖带着毛巾回到房间，而妖怪竟直接出现在了他的桌子。夏目找了个借口出门，其实还是想看看这个妖怪究竟有何目的。在看到对方只是单纯的为毛巾而来时，夏目也终于打开房门。可也就是这个举动，却彻底的吓坏了妖怪女孩。她其实早就知道夏目有能看见妖怪的能力，而这次主动寻来，还是希望夏目能帮她找到这个男人。简约的话